三花基丝感清理视频1、拆卸外壳。2、拨动齿轮，确定丝杆是否卡死。3、逐步拆卸加热装置。齿轮、加热芯、送药电机、一级送料清理丝杆。2级送料清理丝杆。完毕。4、复原加热装置2级送料。1级送料。送药电机。齿轮安装注意事项：顶紧螺丝一定要顶在平面上。
吃咬合正常。加热芯。5. 检测加热装置也可以在喷花机上检测。6. 复原整机。探头就位。4套直口顶入喷管侧面的孔内。顶紧并拧紧4颗螺丝就位。卡片顶紧探头后拧紧。电线按原样接好。7. 罩上外壳整机复原。